Hello， 大家好呀、今天我悄悄咪咪给大家透露一个秘密，那都是在8月22日我要去广州线下猫和老鼠手游全民赛半决赛总决赛的现场，为了2天的比赛录2个视频。哎，不过不知道有没有去现场的小伙伴呢？你们随缘来找我吧。哦，对了，这次 Next 决赛冠军能拿到15万元奖金啊！哇，亚军也有足足6万元哦！看得我都心动了，这怎么不叫我去嘛？喂，不是我推哈，如果这次比赛我上场，不就稳稳到手了吗？就我这踢飞尾啊，一旦首飞，那比赛就妥妥的稳赢，没有丝毫悬念。哎，不过话说回来，由于我没有参加啊，这次冠军花落谁家，我们还不得而知。不过我们可以来网易大神大胆的预测一下，点击评论里的置顶链接即可参与，悠然呢也是全部都竞猜完了，等比赛之后看一下我们是不是全猜对了吧。最最最重要的是，参与竞猜可获得金羽毛、F 级知识卡等等奖励，不是我吹啊，这金羽毛肯定归我了呀，你们谁都别跟我抢啊。好了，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爱你们，么么哒。